有人觉得说你是利用柯文哲在垫高自己的声量。我应该不需要吧，我应该不需要吧，我应该不需要吧。那国民党作为最大的在野党，我们当然也有这样子的一个责任啊，来邀请所有的在野大家共同来讨论这些人民所关心的政策。就意思是说，未来有可能蓝白合作喽，就是就其他议题上。在议题上，其实尤其在立法院当中，我们作为在野党，我们跟其他在野党本来就是在议题的合作上面，我们是开放的，我们也不会去设限，但是要看什么样的议题以及什么样子的目标跟理念。那这个在过去立法院的一些议题的讨论表决里面，其实也都发生过啊，所以它并不是说没有的啊，它是一个很平常的一个事情。基层议员很反 对，怎么每一个这个跟地方的选举又不同啊，它也不能够一概而论啊，不能拿来相提并论啊。政党之间在议题是可以去讨论，可以去沟通，甚至在一些议题攻防上面也可以有相互的合作。但是地方选举，那当然又回归到地方选举，每一个选区候选人其实都有自己的一些考量。那作为一个政党，我们当然也确保我们的候选人胜选为我们最重要的一个目标，所以在政党的这个议题上面的一些讨论合作，它跟我们地方选举实际上是不相关的。有人觉得说你是利用柯文哲在垫高自己的声量。我应该不需要吧。